身处芬兰知识，新层健康之道。大家好，欢迎来到健康1+1防疫身心灵，我是九九。有人呢，其实每天运动，而且饮食还蛮清淡的，但是体重也不算重，却在40多岁的时候突然心肌梗塞。那也有人呢，完全没有胸痛，也没有不舒服，那第一次发病就可能遭遇到猝死。就很多人以为说高血脂啊，或者是我们讲的这个胆固醇，我们只是体检报告上的一个数字。但事实上呢，它可能是埋在血管里的一颗未爆弹。我们今天邀请到的医生本身就有遗传性的高血脂体质，他是怎么样发现自己的危险，又是呢靠什么样的方法控制好他的血脂？那平常呢，大家都认为的，比如说蛋黄啊、虾子啊，真的不能吃吗？还有鱼油啊、红曲到底有没有效？如果您对这些话题想要了解的话，今天的内容一定要记得看到最后。还没订阅频道的朋友，赶快按下订阅，开启小铃铛。好的，今天的直播欢迎观众朋友加入，您可以在留言区留言跟我们互动。首先介绍今天的嘉宾是博田国际医院肝胆肠胃科主治医师吴宗琴医师。Hello，吴医师你好。Hello，舅舅，大家好，我是吴宗琴医师。是我们今天呢谈谈，就是我们今天要来谈这个胃肠肝胆专科的医生，就是您是因为您本身就有高血脂的遗传史，但是您把自己控制，就是这个高血脂的问题呢，已经控制下来了，所以这个问题我觉得大家可能都遭遇到。所以首先我还是请吴医生，你可不可以分享一下，您当初是怎么发现您自己有遗传到这个体质？那你有没有担心啊，或害怕什么样的事情呢？因为其实我们在医院工作会有所谓是。的员工体检，那员工体检其实基本上，在台湾30岁他去年还是前年开始就有所谓的成人健检。那我们医生的话，基本上我们自己医院也有健检。那健检的项目其实肝功能、肾功能啊、胆固醇其实都是基本项目。那我们在身上主治医师大概30出头岁，我们就会开始做体检跟健检。那每年会做一次。那我在发现我大概在35岁左右的时候，胆固醇就开始超标。那哇。超标的话，就是说正常胆固醇它是总胆固醇它是200以上就超标了，但是我第一次验到的时候就是250，然后里面分有哇。3个嘛，三酸甘油酯，嗯。LDL 坏的胆固醇HDL 好的胆哇。固醇。那其嗯。实我们一开始超标都是三酸甘油酯就超标，然后后来饮食控制一下好像也不太行，然后隔年 LDL 就是坏的胆固醇也超标了。那这个时哇。候嗯。因为我家里是有2位是长辈，就是因为心血管疾病过世，那2位都是68、69岁的时候就是急性心肌梗塞就离开，所以我自己对这件事情嗯。是蛮注重的，而且我父亲也是高血压、高血脂的一个患者，他已经吃药吃10几20年，所以这个东西在一段的时间控制啊、饮食控制啊都没有很好的状况下，其实我蛮早就开始吃胆固醇的药物了。那嗯嗯。吃胆固醇药物其实蛮多人会很在意说啊，这个吃了会不会怎么样？但是以我自己来讲，我试过很多种方法，大致上都没什么帮忙，所以后来才会选择真的要开始吃药这件事了。是，不过我们今天还是要好好的请教你，因为您除了不只是吃药之外，其实您还有做很多很多其他的，包括饮食啊、运动等等。我们今天好好来跟您讨论，就是我相信有很多华人也是有相关的，就是会担心胆固醇啊、高血脂的相关的问题，所以我们今天好好来请教您。那我们重点就是要了解说，像有遗传性的高血脂的人，血管年龄也比较容易快速老化，所以也可能造成心血管的疾病。所以像这一部分的人，比较容易面临哪一些问题，或者是说有没有可能，其实根本没有症状，就会突然间有一些紧急的事情，比如说突然的猝死啊等等的这个问题呢？其实，在高血脂这个状况下，就像我们水沟阻塞一下，你水沟还是可以缓缓流动的时候，顶多只是速度变慢。那但是真到它塞住的时候，就是你家淹大水的时候，那淹大水到嗯。塞住，开始阻塞，其实已经有很长一段时间。所以很多人都说，哎，我没有症状，所谓没有症状，
就是代表他没有发病所谓发病不是高血脂发病这件事情，是高血脂后面造成的问题发病，比如说心血管疾病的心肌梗塞啊，脑血管疾病的中风啊，你等到真的是已经出现这些症状，其实都是已经来不及的状况。那有些高血脂的病人，他不会单单就是在身体上出现不舒服，而是会有一些非典型的症状发生，比如说他眼睑会有一些黄斑瘤啊，那跟腱可能会有一些黄色素瘤，甚至肠胃道里面都会有一些黄色素瘤出现。那全身微血管的一个硬化的时候，它可能就会出现在心脏啊、大脑啊、肝脏啊，甚至肾脏都有可能出现。那我们最担心大概就是心脏跟脑部嘛，而不是心肌梗塞一下就走掉，要么就是脑中风，就是行动不便，讲话也很难讲，结结巴巴。那这个东西其实都算是后续才会出现的比较严重症状。那如何在还没有这些严重症状就出现之前，就先找到一些微小的变化？当然最简单还是抽血啊。但是如果连抽血可能都不太方便，比如说台湾是很方便嘛，有健保要走进去30岁就开始成人健检那在国外可能没有那么轻松，没那么简单。那你就要注意看身上是不是多了一些脂肪瘤。眼睑是不是出现一些黄斑色素瘤，或者说跟腱有些黄色素瘤发现？那如果有，那可能就是要去询问国外的家庭医师要不要安排个抽血，或者甚至说家族是有高血脂、心脏的问题，那可能也是要考虑是不是年纪到了，好像台湾30岁，国外可能40岁、50岁，就要早点去抽血，长期的追踪了。是，我觉得提早就是发现自己有什么异状，我觉得我们很多医生都说，其实你是你自己人最好的一个医生，但是他不是那个意思，就是说你要自己真的观察你身体的微妙的变化，你才有办法就是帮你管控好你的健康。所以你刚刚提到说，你身体如果比如说像有家族史等等的，或者是你发现自己出现一些这种瘤啊，那你可能要特别注意。因为我看到这个我们讲到这个话题就很难避免我要跟您讨论这个话题，因为就是在台湾的台中嘛，台中有一位很人气很旺的牙科医生，他叫张元汉，他在42岁的时候就是发现应该是疑似心肌梗塞，后来就离开了。这个医生为什么也会特别受到关注？第一个他很年轻，他又很人气很旺，另外他其实他刚刚的小孩龙凤胎才刚刚满100岁就是满100日，讲错了，满100日。所以这个部分应该说他自己本身是医生，那其实可能根本没有察觉到这个问题。所以我还是想请教一下吴医师，如果像这样子他们年轻啊，他是不是也要在更提早发现自己是有没有一些身体上的变化，或者是说更提早去做一些预防式的检查呢？因为这个东西其实在我们的台湾其实是非常方便的。那绝大多数人都是轻忽了这件事情，以为说高血压、高血脂、心肌梗塞、中风可能是50、60岁甚至60、70岁才发现的一些问题。但是其实在台湾是健检这种东西，或者好，吴医生可能是因为吴医生可能是因为讯号的问题，我没有看到吴医生。我们先请工作人员帮我们把讯号稍微调整一下。吴医生你也调整一下。那在这个时候呢，是吴医生，我们可以听见您的声音，但是您的讯号目前画面是没有看到了。对，可以听得到，但是您现在的画面可能要调一下好吗？就是我们现在没有办法看到您的画面。那在您调整的时候，我先跟大家进入快速的一个预告好了，因为最近大家都有跟我反映说眼睛有一点干涩啊，不太舒服。那我之前有推荐给大家，就是这个眼贴，然后很多人用了之后呢，也告诉我说，他真的是他的眼睛得到一个很好的照顾。那其中有一个阿姨，她说她最近发现了这个飞蚊症的困扰。后来他认真的使用这个眼贴，然后真的是改善了，包括干眼症。我自己本身啊，就是
因为我自己用电脑啊，用手机也是蛮多的，是高用量使用，高用量吧，所以我自己经常也会贴这个眼贴，因为觉得眼睛很疲劳啊或干涩的时候都会贴上。那这个是100%日本制造，天然草本的成分，那里面有甘草啊、古精华、冰片、淡铜等等，还有对于200度以下的假性近视有非常好的缓解作用，像包括我刚才提到的眼睛干涩啊、眼睛疲劳，也有很好的舒缓效果。你只要像这样子打开来之后啊，这个眼贴只要贴上5分钟，也可能不到，眼睛就开始会慢慢的湿润。它是上面有这个标示，你可以用这个一点一点的里面，你就可以贴到眼睛上面。然后像我平常都会放在我桌子案台前面。然后你就可以这样贴在，我今天就不跟大家示范了，就贴在眼睛底下的这个一些中医讲的一些穴位啊，承泣穴啊，然后这个太阳穴等等，像你这样贴在眼睛周围，它上面都有标识。你在贴上去之后呢，你就可以随时随地的让你的双眼，就是因为我大概贴不到5分钟，我的眼睛就开始慢慢湿润，就会觉得比较舒服。那当然就是如果你也觉得眼睛很超级干涩的，你就持续贴到10天以上。你的眼睛这种干涩不舒服的部分呢，就会得到一些缓解。然后我想把相关的资讯放在影片底下的说明区跟留言区，因为我们现在呢有跟大家回馈给大家。因为很多人支持我们，我们要回馈给大家，所以我们有这个做美金5块钱的折扣，你只要点击荧幕上方的这个 QR code， 你就可以看到了。就是你可以连接到我们的购物网站，然后呢，台湾的朋友免运费，1盒都免运费，所以我们要告诉大家这个好消息。如果你最近觉得真的是天气热，然后眼睛看久了啊，荧幕啊，或者是看手机啊，因为真的是用了很多。像我们平常啊用手机的人，有时候我们也没有太去保养我们的眼睛。你说点眼药水也好，或者是说我觉得很少人可以持续的帮眼睛穴位做一些按摩，那其实它就可以帮我们的代替我们的双手，有时候我们真的在忙的时候，代替我们的双手来保护我们，按压我们眼周围的穴位，其实就是很方便，然后同时它能够真的是可以缓解到我们眼睛不适的一些相关的问题，所以我觉得为什么要推荐给大家？就是我觉得这个是平常非常好用的东西。那我不知道，吴医生应该是上来了。吴医生 ，Hello， 吴医生。点击影片底下的留言区哈，记得去。然后我们现在有折扣，就是1盒就5块美元，台币大概就150美元的折扣，所以这个很大的折扣，分享给大家。好 ，OK， 那吴医生，Hello， 听得到了吗？听得到了。好，我们现在可以请您刚刚开始继续分享刚才的内容。其实刚才你有提到了，就是说可能很多人他会不是那么的真的去可以发现到这个问题，我觉得这个是很重要的。所以当然，如果你发现你自己有刚才提到，我们刚才从吴医生讲到的，就是有一些相关的一些黄色瘤啊等等的，你可能就要特别注意。那有的人其实已经有去检查了，比如说他自己本身就有胆固醇过高，或者是高血脂体症的人，那我们就要请教一下吴医师，你本身也有，那您在饮食上面呢，最注重哪一些步骤，或者是最重饮食挑选哪一些饮食是你比较小心的部分？饮食这部分其实在过去大家会认为说饮食占了胆固醇的80%的重要性，那可能基因遗传占2成，但是现在其实大概相反啦，就是说基因遗传大概占了80%，因为它是从肝脏代谢胆固醇的部分，肝脏制造胆固醇的部分，那饮食大概占2成，但是饮食这虽然是2成，但是它还是需要去做重点项目的监控啦。那一般来讲，在我们肠胃科的角色上面，我们会比如说内科角色上面我们会是尽量是选择比较原型的食物，那以比较植物性的一些比较天然的油啊、橄榄油啊去做摄取。那烘煮的方式当然就是尽量避免油炸啊、重口味啊，那这种东西大致上在饮食部分是大家可以去慢慢去做一点点调整。
那蔬菜跟水果当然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说，充足的蔬菜啊，每天3到5份啊，那水溶性的膳食纤维在肠胃道，它也比较容易促进胆酸的结合，那从粪便里面排出去，那这些东西都是一个饮食的一个控制方法，不单单只有吃药了，但饮食部分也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是，所以那您会比如说，在饮食上面，您会比较挑选到哪一些具体的一些饮食内容呢？一般来讲，我们可能比如说我们出去外面外食嘛，在台湾很流行吃便当啊，吃便当的话，对，可能我们会选择比较比如说卤鸡腿从炸排骨嗯啊、炸鸡腿饭啊是选择嗯用蒸的鱼啊或是说卤的肉类这个东西去做一个选择，其实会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方式啦。那尽量嗯就是主食的话是原型食物为主，那比如说白饭的可能大家比较担心淀粉类比较高，容易升糖，那可以考虑用些紫米饭啊、地瓜，那主菜可以选择白肉啊，不是油炸型的肉类啊。那如果说有些餐厅它会有一些卤汁在饭里面食欲比较好，但是这东西就可以请它酱汁稍微另外放一下，也许也是一个选择性。就是说不要吃的过咸跟过油，或者是油炸类。我觉得油炸类可以尽量，就是大家如果你有真的是高血脂的问题，还是尽量的避免。尤其是这些东西，除了对身体本身不是很好的话，很友善，那另外也有可能会增加你的这个胆固醇的问题。那另外有个问题啦，就是很多人会觉得，哎呀，我胆固醇比较高，对不对？然后燕麦，很多人说燕麦可以降胆固醇，所以我想请教一下吴医师，燕麦真的会降胆固醇吗？您本身会不会吃燕麦呢？我本身不吃燕麦，为什么啊、会我本身不吃燕麦的原因，是因为其实燕麦这件事情，降胆固醇，我们要先知道，一般来讲，我们如果真的是，比如说我 LDL 坏的胆固醇200，那标准值是100以下，那我们要降这个东西，降幅度大概是50%，但是燕嗯麦呢，一般来讲最多降4%的 LDL。所以呢，如果说以200来讲，我们降4%，大概就降8，从200变190。好，所以嗯这个东西也许可以当做一个替代的饮食方式，但是如果说你真的胆固醇高了，吃燕麦这件事情也许没有大家想象中这么的有效。那你可以也许就是把它当做增加饱足感的来源，或者说去取代一部分的淀粉类，这东西都是嗯可以考虑的一个方式。那有的人说啊，我不要吃不单纯燕麦不太好吃嘛，没什么味道。那我吃一些含糖燕麦的奶啊，燕麦奶或者燕麦的一些加工食品，这样行不行？其实这个东西它反而会应该说减去我们燕麦应该要有一点点的好处。它可能会增加，因为糖类太多了，或是加工的方式太复杂了，反而增加我们的一些热量啊，或是甚至胆固醇的摄取。所以坊间会说啊，我每天早上一杯燕麦奶，好像对身体很好，其实不然，这个东西是我们蛮不推荐的一个方式了。是，我觉得吴医生你也是解开很多人的一些误区哦，因为很多人就会觉得啊，那我喝燕麦奶好像就比较健康，又降胆固醇，可是里面加了大量的一些糖。那其实我说真的，如果你真的希望你自己本身很喜欢吃燕麦的话，那我们会推荐给大家，你要吃这种粗的燕麦，你不要吃这种燕麦奶啊，已经超级加工，然后喝起来很顺、很好喝的，这个可能对你的降胆固醇其实没有办法起到很好的帮助，同时可能会增加很多的糖分，所以要记得吃粗的这个燕麦。好，那很多人其实也会选择，就说，哎呀，那我要降低我的胆固醇啊，我会吃鱼啊。姜黄，甚至有的人会吃一些保健食品，像是红曲啊这些的，然后希望能够达到降血脂的效果。那您怎么看待这些降血脂的相关的一些补充品呢？因为其实，在2025年，美国心脏科医嗯学会杂志，它有列出一个所有保健食品跟一个对最低剂量的一个 statin，我们说降胆固醇药物rosuvastatin 5 mg 的，这个是我们胆固醇里面最低剂量的一个药物。那这颗药物
我先给大家一个概念，最低剂量的降胆固醇药物平均是降39% 的 LDL。那我们用红曲，我们用鱼油，或是我们用大蒜、姜黄、肉桂这种东西保健食品去用，唯一可能有一点点效果是红曲。那红曲是降多少的胆固醇？降6.6%，降6.6%。那跟我们最低剂量的降胆固醇药物比较起来，39比6.6，这个东西我想大家应该可以很明显的用一个百分比去看到它的差异。那鱼油对胆固醇的帮忙有没有效？没有，它只能够降一部分的三酸甘油酯，那对于我们的 LDL 的降低是一点用处都没有，甚至它有可能会降低少部分。如果说鱼油它的EPA 不够高的时候，它甚至会增加我们一点的 LDL， 反而是有害的。哇，所以其实大家真的是可能有一些对于这个补充剂有一点点的误会。那另外的问题就是，当我们讲到鱼油啊，或者是红曲啊这些的姜黄，你自己会吃这些吗？我本身不吃这些东西。那不吃的原因是因为我们读过比较多的研究报告。那以科学的实证来讲，这些药物其实没有特别的帮忙。那尤其是姜黄啊，姜黄曾经在10年前是一个很强大的一个超级食物，比如说抗发炎啦，那抗氧化啦。但是在大概3年前，澳洲有一篇很大篇的一个规模的一个报告，它表现出来的是，你服用姜黄的病人会有少部分出现脓包型肝炎。然后在我们临床上面，其实很多人他吃了姜黄之后，反而肝指数是往上升。他原本吃姜黄是希望可以减少我们的脂肪肝，因为它抗氧化嘛，增加新陈代谢。保健食品都是这样讲的。那但是呢，后来吃一次之后，就肝指数就一路从40-50变70-80，甚至破100，200-300，我们都有遇过。那一停掉这些保健食品，平均3个月之内降回正常值。哇，所以就说，其实你要选保健食品的话，也要慎选，就是可能不是针对你的体质上来看的话，是特别要注意一下。所以，如果你本身有一些特殊的体质，比如说你有一些遗传性的一些，比如说像刚提到高血脂的相关的问题，或者是说你本身有一些慢性疾病，我还是会建议大家，就是你可以跟你的家庭医生来沟通看看，然后看你自己本身，如果可以的话，我觉得你还是不要。可以放心的去使用它。那当然啦，通常高胆固醇啊、高饱和脂肪跟高糖的食物都会被点名说，这个是一定要忌口，就是尤其是您的胆固醇比较高的时候。那想请教吴医师，在这方面您会比较少吃，或者是不要吃这些食物的吗？基本上在我们医生的角色上面，我们会可能会挑选食物的种类。那可能会减少这些食物的摄取，但是我们不会禁止病人去吃这些东西，因为所有的食物都是这样子哈。比如说我们中秋节吃个月饼，那或者说过年过节烤肉吃个香肠，或者说去台中买个凤梨酥，太阳饼，这些东西其实它都不是真的不可以吃，只是说我们吃这些食物的时候要适量。比如说糕点类热量高，奶精放得多，那酥皮糕点可能热量也高，胆固醇也多，含反式脂肪酸也多。那奶油部分本来就是反式脂肪比较多的一个东西，那也许我们在吃的时候，就是在过年过节偶尔吃，嘴馋的时候偶尔吃，尽量不要把它当做常规的一个甜点啊，或是说1-2个礼拜1-2天就吃一次，这样的话。我们是没有那么推荐。那比如说我们偶尔去出国西式早点里面有培根有香肠这种东西，其实它并不是说真的不可以吃。就像我们刚刚说，这些东西就是我们偶尔吃解个嘴馋是可以的那比如说在台湾有新竹贡丸那我们去韩国玩吃个五花肉的韩国烤肉。这些东西都是偶一为之是没有问题，层层口腹之欲是好的，因为
我们人生就活在世界上可能70-80年，那嗯，偶尔让自己开心一点的食物，其实我们没有那么的残忍就是要吃是。可以吃，但是真的是量不要多次数不要频繁，这样其实对身体来讲，它会有个代谢的机制，它会把它代谢掉，但是过多的时候它代谢不掉，那就会累积在身体里。是，其实刚刚吴医生讲到一个很重要的重点，我们也不要这么残忍。说我们自己出去旅游的话呢，你当然是还是要注意饮食，但是你偶尔可以吃一点点。因为其实讲到这个甜点，很多的医生都说高果糖在就是肝脏代谢的途径跟酒精就很类似了，就会直接转化成脂肪，那就是导致这个比如说高的三酸高油脂啊、脂肪肝等等的一些原因，所以大家还是要注意甜食的摄取。那另外，这个对于高血脂的人我想大家都听过，我自己身边，我妈也是经常说，哎呀，虾子啊、蛤蜊啊这些带壳的海鲜啊，还有蛋黄，都绝对是要拒绝的，绝对是不可以吃的。那我想请教一下吴医师，借这个机会来请教您，这些食物是真的不能吃吗？您自己是不是也不吃呢？其实我还真的会吃，只是吃的频率没有大家想象中的这么高。因为我知道台湾人很多很喜欢每天早上2颗水煮蛋当早餐，因为方便、简单、快速。但是这个东西呢，吃久了，它其实就像我们刚刚说的它可能没有办法在短时间之内就全部都把它代谢掉。那在我们胆固醇高的人身上，可能我们吃的那个频率就必须要稍微小心一点，不是不能吃，但是我们吃的量我们吃的频率就必须要做管控。那比如说我们说虾子胆固醇可能高，但是其实是虾头高，虾肉本身是一个非常好的蛋白质来源，脂肪也不算高，所以我们要吃这些带壳牡蛎啊，或者说生蚝啊，这些东西，你要吃的时候我们就选部位，比如说虾子，虾头可能就不适合吃，我们就吃虾肉，那可能就是吃章鱼的时候，我们就不要就鱿鱼的时候，我们就不要沾那么多的烤肉酱。那这其实都是一个方式，去减少我们一些比较不好的东西的一个摄取量。那所有东西都是太多就不好，它少量摄取其实身体都是 OK 的。我们身体其实弹性很大，只是不要让它过量，这样就好了。是，其实刚刚吴医生教我们一个很方便、很好的方法，我们可以吃一点，比如说虾子，记得不要吃虾头然后不要经过油炸啊等等的。我觉得这个料理方法，还有这个怎么样的聪明吃，这个很重要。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因为大部分的人都会有机会吃到外食，您自己在吃外食的时候怎么去挑选？有没有一些可以供大家参考的一些外食技巧呢？因为我现在其实我自己最胖的时候曾经到87、88公斤，那我现在是76、77公斤。那这个东西我们减重减下来之后，饮食的部分可能就会特别注意，因为好不容易减下来了嘛，就总是不想再胖回去。所以我在外食的选择，我自己是有一个特别的想法。就是我大概礼拜一到礼拜五上班的时间，我们吃的东西就会尽量以简单方便为主。那可能就是比如说中午我们要去吃便当，可能我就点一个烤鱼便当比如说金鱼便当或者说吃一些卤鸡腿的便当但是可能饭就没有吃那么多那可能也就不会加一些酱料在里面。那这个东西就是1到5的生活模式，那尽量就是以简单、方便，然后健康，然后尽量减少我们吃的太多的面食啊，吃的太多的白米饭啊，尽量减少吃太多的淀粉类。那1到5的生活大致上就是这样你可以说很无趣，但是呢，这样子才能够让我们生活比较 OK。那6日的时候，其实我们都跟家人在一起，那家人吃什么，我们就吃什么然后你说。我们不吃咸酥鸡嘛？其实我也吃啊，只是说可能一般人台湾人必备的，台湾人可能必备什么烤肉啊，这可能会吃，但是可能我们就是1-2个月一次那可能就是1个月顶多就一次。那这些东西我6日的时候，我就会让自己稍微放松一点，甚至是你要周末小聚餐的时候，可能喝点小酒，吃点东西。那这些东西就周末的时候，我会让自己稍微有一点点放纵应该讲放纵，或者说
可以去享受在台湾美食的一个美好。好，那是1是是到5的时候，我们就是严格的管控自己，要活在一个比较辛苦的一个刻苦耐劳的一个这个程度下面去吃东西，就是是啊有吃东西进去就好，以健康为主这样子，这样才有办法持是久啦。要不然每天是，叫你吃对。这些太健康的东西，真的很困难啊。对，而且美食当前，有时候确实是很难避免，但是就是不要天天这样吃。我觉得刚才吴医师的策略，我觉得大家应该听到，就你如果出外去旅行啊，去国外去玩的时候，你可以吃一点点，但不要多。那你平常的时候，你就要真的是比较严格一点管控你自己的饮食哦。你就像刚才提到，有些东西糖啊。太油腻的啊、炸的啊，这些千万就不要吃了。不过有一个问题，因为其实您讲到绞肉啊，我就觉得很好奇，为什么绞肉这个部分是一个雷呢？就是大家尽量不要碰的呢？因为绞肉哈，比如说红烧狮子头这种东西，它其实就是一是，个非常非常精致的一个食材，然后那烘煮也很嗯，费工费时。那其实要让它好吃，不外乎就是你要多油哦，吃起来是，软嫩，然后味道要够，所以会腌制，那可能还要对，炸过才会有口感。所以这些东西嗯，其实相对来讲，它都是一个比较加工化的一个食物存在。那好吃的东西就是这样子，哦，就是它会有比较多不好的东西在后面。这食物的一有一好就没有两好啦，哦，所以呢，这是。些我们东西在选择这些比较好吃的食物的时候，就是要稍微多多注意，真的是不能够太过分的摄取这样。是是，那这样子，哎，我们就了解了。所以有一些高精致加工，甚至是我有多加工的食品，大家还是，如果你有高血脂的话，那你就稍微避免一下。我觉得其实我们的饮食、我们的舌头啊、我们的味觉是可以被训练的。如果你自己本身有这个相关健康的问题，其实也可以训练你的嘴巴、你的舌头，会可以适应这些营养而且好吃的食品。我觉得我是有这样训练我自己的，所以有时候我遇到某些食品的话，我觉得其实也蛮好吃的，不会说哦原型食品就吃起来没有什么味道或者没有什么好吃，我觉得它还是蛮好吃的。只要你可以尽量的，就是你可以尝试的去适应它的话，我相信它会给你一定的回馈。好，OK，那其实我们在讲到高血脂啊，其实高血脂的朋友比较容易有脂肪肝，那这时候呢，运动也蛮重要的。所以请教一下吴医师，你平常做运动吗？做哪一些运动呢？其实我平常会做运动，但是因为嗯哼，我脚受伤过，因为我以前很喜欢打篮球，所以脚受伤哦，过，我的左脚膝盖、右脚脚踝都是不太好的一个状态，所以我的运动哦，就会变得很局限，我不太能慢跑。所以呢，这个东西嗯就是说，我们必须要去做一点点调整。比如说，我们不能慢跑了，可能我们就骑脚踏车，哦，去做游泳，哦，去做快走。那嗯这个东西呢，就是嗯嗯，另外一种选择，全身性的一个有氧运动，大致上的选择就会比较有限制存在。那另外的部分就是说，我会做一些重训去增加肌肉量，因为肌肉的燃脂速度是比我们一般脂肪燃脂速度快很多很多。所以嗯嗯肌肉量够高的人，他其实对于减重啊，或者说对于血脂的燃烧啊，热量燃烧都是一件非常好的事情。所以我们会建议就是说，每周至少150分钟的中强度有氧运动，然后心率的话，如果可以达到最大心率的60到70，那体感可以就是如果你要知道什么叫做真正的运动的状况，就是说可以讲话，但是无法很顺畅的聊天，会有一点喘，嗯会有点冒汗，嗯然后嗯嗯停下来的嗯，时候可能还会冒汗一阵子哈，然后这个东西它才是算是真正的运动哈，而不是说我出去嗯散步个3圈操场，这叫做运动，这叫做活动，不叫做运动。是，所以运动还是有它的标准。就是有的人觉得散步是一个很好的运动。当你还没有开始运动的时候，你可以开始准备运动，然后你可以散散步啊，然后慢走啊，甚至刚才其实吴医生提到就是重训，重训其实是真的是我觉得对年纪大的长辈也是蛮有帮助的。当然，如果你有一些像吴医生刚才提到，他自己本身有膝盖啊，甚至相关的一些可能不是那么方便要去做快跑的话，那你可能就要问一下你的医生，你比较适合做哪一种，对你的健康是有帮助的。我觉得这些，尤其是在像我们举例好了，台湾的医疗其实还蛮方便的，大家就是可以很
轻松啊，很容易的去跟自己的主治医师、自己的家庭医生来沟通啊，去诊所就很附近啊，大家医生也就很 nice，你知道吗？在美国可能会稍微严肃一点点啦，但是我觉得在台湾的医生还是蛮 nice，你可以去请教他，甚至有一些药剂师啊，都会跟你很愉快跟你交谈，所以你有相关的医疗上的问题，其实不妨去问一下你的医生，然后你就可以了解到你要适合什么样的运动。其实讲到这个饮食、运动，再加上适当的药物，真的是高血脂遗传体质的人是要一起进行的。所以我想请教一下吴医师哦，当你在饮食啊、运动啊跟药物都兼顾的时候呢，具体问题来了，您的血脂有什么样的改变？其实我的血脂在我86公斤、87公斤之后，血脂其实是很难控制。就算我吃了药物之后，还是很难控制，甚至是吃了药物之后会造成我可能肝脏指数有微微的上升，肌肉容易出现一些酸痛。那这些东西就是比较困难的一个点，因为胆固醇药物其实不太适合骤然就把它停掉。那这些东西又没有办法说换药，我们胆固醇药其实蛮多元的，蛮多种的。那一直换到一个比较适合自己的药，才能够避免说肝指数微微的上升，或者说肌肉酸痛的状况。那我自己的方式是让自己的体重降下来，降了15% 的体重的时候，我的高血压就恢复正常。那高血脂目前为止就使用最低剂量这个药物在维持。那现在高血脂的药物也很多元也有新的药物出现。那甚至1个月打一次针的也有，甚至有半年打一次针的也有。所以这个东西的话，如果说真的是一些药物它没办法好好的控制，或者说你对药物吃到3不时会忘记，甚至是一些肝指数异常、肌肉酸痛，那新型的药物的选择就是变成另外一个考量的点。那这个东西它其实现在也很多很方便，在台湾也有，国外也有了。所以如果说真的是不喜欢每天跟我一样每天吃药的话，那这个也除了体重下降之外，新型药物也许也是一个考量的点。是，我觉得刚才吴医生你有讲到一个很关键的重点，就是体重下降，所以管控好自己的体重是我们可以做到一步。然后，如果你真的因为饮食，然后也调整了，也运动，然后你的体重也调整好，最后你还是有一些相关问题，我觉得你还是要可以去跟你的医生做一个比较良好的沟通，看什么样的这种目前的治疗方式是比较适合你的。我觉得这个大家也不要觉得说我不想要长期吃药。其实就像刚刚吴医生讲的，现在有很多不同的治疗方法，可能有一样是你可以接受的。所以到最后还是要帮大家问一个问题哦：控制血脂药是不是一辈子都不能停药？如果说我们不吃药，是不是可以呢？一般来讲我会跟大家举一个例子了比如说我今天高血脂，那我吃药血脂会降下来，那我不吃药血脂就会回升。那跟我们汽车在加油一样，我们加了油它就会跑，我们不加油它就不会跑。那我们如果说吃药吃了降下来了我们就把它停药之后，它胆固醇还是会身体里面重新累积。那这个东西是从我们肝脏出来的是从我们的身体里面饮食中间出来的。所以这个东西我们说所谓的慢性病3高，就是高血压、高血脂跟高血糖。那这种东西在你体重控制下来之后，平均降15% 的体重，血糖可以几乎恢复到正常，血压也可以几乎恢复到正常，那胆固醇也可以，但是它不是一个绝对你只要体重降下来，后续就是一劳永逸，绝对不会再复发。这件事情就是还是需要密切去监控。那有些人他是绝对不建议停胆固醇药物的，比如说你有心肌梗塞过，你有中风过，或是你有糖尿病，你有肾脏病的病人或者是说你的家族跟我一样有家族心血管疾病、脑血管疾病的人，大致上是绝对不建议停药，甚至你必须要把 LDL 这个降到70甚至55以下，它才能够预防后续的一些心肌梗塞、脑中风的一个出现。所以能不能停药取决于你的意志力有多强，你有办法，你有多么强大的意志力可以把体重控制下来，有多么强大的意志力可以管住自己的嘴巴。那如果这些事情我们都很困难的话，吃药你就把它当做保健食品这样吃。
我就跟别人讲，你愿意每天吃保健食品，但是不愿意每天吃胆固醇药，这件事情也很奇怪，一样都是往嘴巴里面塞一颗胶囊，塞一颗定剂，为什么不呢？是。我觉得其实非常感谢吴宗宪医生带来这么精彩的您个人的一个经历，然后同时你自己怎么样在控制，就是你自己本身你有家族的遗传史这种高胆固醇的问题，那控制的很好。我觉得大家其实如果有跟吴医生同样遭遇到，比如说因为遗传的事情是你不可以改变的，但是你可以改变的就是你怎么把它逆转过来，像吴医生这样子，他又可以过得也可以吃的，有时候还可以吃咸酥鸡啊等等，过得很开心，也是有一个愉快的这种饮食生活。我觉得这样子也很好啊，对不对？所以大家可以互相学习。我觉得非常感谢吴宗宪医生今天带来的精彩解说，让我们大家可以学习到很多。然后我觉得可以学习到你的生活方式跟生活理念。非常感谢吴医师，谢谢。谢谢。谢谢。我想其实啊，有这种高血脂的问题啊，其实可能啊，比如说我们家人啊，或者是我们的自己本身有心肌梗塞啊，或者是中风啊，不要只是依靠判断哦，就是感觉来判断我们健康状况。建议大家，因为刚才那个42岁的牙科医生也给我们一个很好的警示，就是说我们记得一定要定期检查我们的血脂，然后如果你有体重过重的问题呢，一定要记得控制下来，同时不要忘记运动是一帖良药，才可以真正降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还有我觉得记住一句话嘛，遗传决定风险，但是生活习惯会决定你的结果。你即使有高血脂体质，像吴医生这样子，也可以透过正确的方法把风险降到最低。好的，那最后呢，如果您觉得今天的节目内容对您或您家人有帮助，麻烦可以帮我们分享给你身边关心心血管疾病健康的朋友。那同时离线前也不要忘了订阅健康1+1，同时记得开启小铃铛。感谢你的收看，我们下期节目再见。